近日，近期，请各位注意，地牛再次波动，危险级数已在攀升当中。只要在危险地带的国家，密切注意。前几日，萧灵天尊已告知过各位，已一再应验，请各位众生莫有侥幸之心态。年底定会有一波大筛选，乃至汰换时期。赤马红羊节是各位众生的正式考试。明年是各位的生存之战。这正是考验着各位勇敢、善良、修心、合道、知行合一。是否真知真做，众生心里头最清楚。成为光之子，是每一个众生的功课。您若还在喘息中，尽快思考你下一个选择，下一个人生道路，你要如何来行道？现已各国混乱，乃至对岸，以宝岛为出发，上中下，东西南北，各有各之想法，各有各之贪婪。而你们这宝岛，望着各位众生，心手涟漪，莫再着意表象、欲望、权力。所知社会的败坏，起于众生的心念，乃至各位的作为。常说莫怪天道无情，乃嫌人之众生无义。所知灾难发生，必先思考是否是曾经的共业。然知各位已开始发觉
众生个个都是独立的灵魂。你可照亮，亦可点亮，但是他人，亦与你之家人，是否能跟着你一起并肩作战，祈求你的灵性，是每一个人的选择。所以切莫怪之天道无情无义。天灾来临之时，所看之修之，最后的决定，亦是你的德行，亦是你的修为，亦是你的善良。近期，请各位多加注意。新的时代，光的时代，是各位是否要走向。高维能量意识群体暗中保护各位，保护众生。若当混乱之际，必定会有他们出手之时。随时的指令，我会交付于孝灵天尊。切莫与他们交恶，因为众生的一个念头，他们早已知晓。东方只为圣人我曾经说过，善与恶是各位可以决定。保有各位的能量，精进你自己的修为，比研究他们来的重要。近几日到赤马红阳节，必定大汰换，但这大汰换只是个起头。所有社会的腐败，乃至官员，乃至教育，乃至医疗，所有世恶之人，不敬天道者，将至汰换。
若各位众生有心要修改、忏悔，你还有15天的时间。反之无，亦无机会。近期你们所有食用之东西，只要是国外进口的，切勿食用。如果你的家人在国外密切联络，而宝岛之地取决于各位的觉醒。当觉醒之人越多，必定安然度过。这决定权在所有众生的手上。而赤马红阳节也切莫注意，抑制于火，乃至于火，燃之于火。所处之地，小心用火。赤马红阳节不是可怕的开始，是各位众生灵性觉醒、光明的时刻。当世道鼎之坠乱之际，而众生维度都已提升，那必定迎来新的光明。但反之，继续腐败，继续算计，丧失你的良德之心，那必定天灾异大，天地动摇。地球的震动是各位频率的震动，它跟着各位做着连接。当地牛震动之余，请各位多冥想。
把你的心事静下来，这个世道会给各位答案。请各位众生回归自我的修为，时时内观自己，觉察自己，切莫着意外向。灵性的修行者，亦是孤独，也亦温暖。切莫害怕孤独。所有之医疗、官府、教育，还存着许多的恶习，希望各位的光之子勇敢前行。灵性的提升，就怕各位不助而已。台东玄济宫的神佛，把所有一切交给众生，所有修行的秘籍、功法，一步一步交给各位，切莫只是看，只是听。生活即是道场，一定得拿起来练习。切莫怪你的人生痛苦，而是你的执着。切莫怪世道没有给你温暖，而是你已变得无情无义。请各位众生尽其上进发条，众生会心疼神佛之辛苦。玄济宫的众神佛，为了众生披荆斩棘，不为灵性的伤痛，继续保护着各位。请各位众生一定得珍惜，
勿枉费神佛对各位的慈悲。许多的读物以大势流行，大势崛起，用之、食之、穿之、戴之，请各位多留意。来路不明，请勿食用，勿有好奇之心。多留意你的孩子，多留意长辈。明白没有？明白。地牛之事，不容小觑。我说过，我一直都在。想要开悟觉醒，现在都还有机会。无事。由玄济公公主带领众信徒恭送东方紫薇圣人圣驾。圣驾。